有一段时间我想收获他，你知道靠什么吗？被倒追。靠什么你知道吗？不知道。靠打。其实我刚刚听到陈翔那么多尖叫，我真的很害怕。啊。因为真的在这戏看完以后，我真的很怕。哎，你们这对这个 CP 到底是谁打谁？我刚刚看那片子里面好像，这到底是谁欺负谁？我对打。对打。对打。哦，都靠戏被我踹，被我打。有一次导演，你记得有一场戏吗？导演让我扇他45个耳光，而且是一条哦。一条。导演干的不是我。那不扇懵了吗？对，我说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小对不起，我是为了这条好好过，我一定认真打。一定要打好啊！所以陈晓啊，有委屈？没有。其实我知道，就是那个泼茶水那场嘛啊。其实那场我还真希望丽姐打。就是你认为这个角色在这个时候就该挨打？对，那一条，我说实话，我发自心底的希望丽姐真打，而且要用真。我真打了，你没觉得疼吗？但是那个，其实到我脸上，就是其实没有那么疼。比我想的高啊，就是如此的贴心。这45个耳光打完，戏还能顺利拍摄吗？小说陈晓的脸不疼，孙俪的手都疼了吧？看着华丽的剧照，小编本以为是走心走文艺的剧情，万万没想到，除了扇耳光外，就连马鞭抽人的桥段都上演了，分分钟变成武侠剧的节奏啊！这戏里他也拿着抽过，对我拿着抽过，对抽，我们戏里不需要道具啊，就是一言不合就动手，因为他很有意思的是啊，他有一个金刚不坏之身，你知道吗？打不坏。而且我每次打他，我受伤，一打他我就受伤。真的吗？真的。我跟你讲，有一次我咬他，哎，咬完之后，咬完之后，我说我这个嘴那么疼，我的嘴出血了。因为我想我嘴出血，那他手得破成什么样？对呀。小二让我一点牙印都没有。真的。每次我一打他，我的手自己打肿。哎呦，我说那多疼，没事，什么都没事。那陈晓跟我分享，这怎么做到的？你有内功？可能有些这个。